Selina， 你这个要嫁过去的时候，有说你不想跟婆家一起住下？因为我比较晚才结婚，所以就是前面累积的鬼故事，听到一个量就知道说，距离的美感是唯一的救赎，就是远远的看，然后大家有空聚餐，然后啊婆婆看到这个口红很漂亮，买给你啊什么的，然后啊大家有空去喝下午茶，这样就好，只要住在一起就吵，所以我一开始就有。先跟我那个前夫在结婚前就讲说，我们一定要住外面。他们家其实很大，就是那种60平、10平大，很大很大那种打通的大空间。然后因为没有人有办法跟我前婆婆生活，所以小孩都去美国。然后我前公公是跟小老婆住。所以就是我婆婆一个人，她觉得她很孤单住那里。所以当我们要谈要结婚的时候，她就热切积极的。建议我们一定要搬进去，因为空房间很多。对，但是你知道我婆婆是一个很奥妙的人，就是第一个，你跟她吃饭，一味道香告味，她说这个致癌，这个有毒。然后呢，她自己煮饭，她会全部都用，只用盐，不可以用酱油，不可以用任何调味料，只能用盐哦，从头到尾这样。然后呢，只能用蒸的，不可以炒，不可以烤，因为养生。然后早上她会打一种。很奇妙的精力汤，有跟我前婆婆很像，是不是？为什么有钱人家的长辈都会搞成这样？里面那么芹菜啦，因为有钱会想要长寿，豆芽。对，可是这个都还好，你知道他放过什么吗？就是什么花生粉、五谷粉、芝麻粉、水煮蛋，打了一颗水煮蛋进去，然后呢，柳橙汁全部一次哦，然后打完之后就看到那个东西。我觉得生无可恋，你知道？但而且他会逼你要全部喝下去。对，而且那种打出来差不多都是那个工业废水的那种颜色。对对对，就是那种灰灰浊浊的。然后他就跟你说，这一杯里面有蛋白质，有维生素， blah blah blah， 然后叫你喝。然后我才知道，说我前夫他从小到大，他就会假装很忙，然后把他倒到那个，就是叫他妈妈帮他打包。他拿出去外面的倒掉，对，就是倒掉。他不敢，他没有办法喝，但是他妈妈是一个不能沟通的人。可是结果因为要结婚，就变成我要上火线，因为以前他儿子这样干，他不知道。那你有说你不要住婆家？那你的老公怎么说？他也不想啊，谁想住？他其实就是想要借着这个机会合理的大家搬出。那为什么后来还是住一起呢？没有，我们后来没有住一起。住一起的时候，我大概可能3个月就会离婚了吧。所以我们后来是租房子，可是因为这样子就闹得很不愉快。因为他说家里那么大，然后我孤单，我身体又不好，那你们硬要搬出去，所以你对我是不是有什么意见？那你有意见你要讲，我们可以商量啊，我们是一家人，就觉得我不敢跟你商量，尤其是。就是生活习惯，这很难改。就举例来说，像买菜，他就会很坚持，他一定要去一般市场买，因为传统市场。对，因为全联的门有辐射，他说那个感应门致癌，所以呢，就是你如果跟他，你会觉得很扯。然后你最后还找了新闻贴给他，然后他还是一样不接受，他说新闻是会骗人的，电视上的名嘴都是假的，就是他就是这样子随便讲，然后你也没办法跟他争，就像这种。然后呢，我后来就想说，那我们买洗碗机，就是因为如果万一真的要回去跟他多一点互动，我后来想到解套方法是，我租，可是呢，开车距离10分钟，我还是回来可以跟你一起吃饭什么的。他说没有，不行，就是你如果要回来的话，就是食材要照我的意思买，然后。你就是一定要用盐巴，然后我家只有电锅，你不可以用其他的东西，然后再来，我不相信洗碗机，你全部要用手洗所有的盘子。最厉害的是你进厨房，然后打开冰箱之后，好像打开历史博物馆，那个一包一包的东西，冰搞不好有10年，一袋一袋，然后拉开是黑的。对，他说你可以从里面找一些东西。对对对。那会不会是熏肉啊？我觉得不是，都会放到是，就是因为它囤积放10年的食物啊。谁知道哦？那种什么很久以前的乌鱼子，他就说那亲家上哎，哦一季就喝坑拎懂，然后还有哦上次牛肉，上次是什么时候？他说他不记得了，可能就是他觉得很好的东西，他就冰在那里。所以这种生活习惯，你说哎妈，我帮你清冰箱，他说黑龙喝喝的物件，你唔忙去搞我蛋，黑龙就喝的物件是，对哇，阿姨他有喜欢囤积吗？除了冰箱之外？就是各式各样，而且只要你帮他清掉，他就会很愤怒，说你怎么可以丢我的东西？就是那个家60平的豪宅，真的是很好的地方，又在高级地段。可是呢，家里会放到只剩下2条走道，然后你要这样侧面走过去，然后地上就是干货。因为他们是迪化街，他就很喜欢去买那种什么干的粉丝啊，然后补的东西，然后就这样叠起来。可是你跟他说嘛，我们可以收，他说不，这样子放我很方便，所以其实就是你要嫁到他家，他要你住进来，
他没有想要听你的意见，他其实就希望你听他的，然后呢，听他的指挥。他要你陪他去看医生，他要你帮他煮什么东西，跟打什么精力汤，你就听话。对，我就觉得他不太相信别人当佣人，但他可能觉得我可以做好这件事情。对，王医师，两个婆婆，你觉得谁比较好？觉得有87%相像哎，我们可以交朋友了。我真的太像了，因为他每讲一个故事，我都觉得勾起以前那种很深刻的回忆。哎，你们要不要组个受害媳妇联谊会？什么叫受害？自救自救，不要受害。好，香港啊，有一位男网友在网络上啊抱怨太太，说他妈妈的房子啊厕所漏水。那加上呢有一些地方要整理，所以呢大概要花4个礼拜的时间，也就是一个月。那网友呢就跟太太商量说，让妈妈住进家里面一个月吧，哈。可是没有想到被太太啊拒绝，哦，婆婆呢最后自己在外面租房子住。那这个事情让这个先生啊对太太非常不谅解，哦，这样子。那所以是那太太妈妈被抓。因为带一个月，你 OK 吗 ？OK， 没问题，欢迎。啊，太太来反对嘞。哎，太太反对哦，这我跟太太去带饭店。我跟太太去带饭店。那你妈妈家里住你家住家里一个人呢，还不是很孤单？但是不能让她进来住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请神容易送神难，房子修好了就回去啦。未必他会回去。嗯，他发现家里有个免费的女佣，我干嘛要回去？没。对啊，你知道，所以你这个观念很重要，就是说你从开始就没有住进去他，所以大家顺便奉劝一下新婚的夫妻，不要贪便宜，说啊爸妈有房子，我们就先住他的。你先住他的，你再搬出来就大逆不道。你要不就搬出来就不容易。对，你一开始你就不要进去，所以这个一样，你不能让他带进来，进来他不走你怎么办？你赶他走吗？哎呀，他只接住一个月，他说他有房子，他说一个月，那如果我请问你，到时候他不走，你要怎么办？那妈妈，你房子修那个修好了？我刚刚在家靠婆啊，我在你高端在你还没意思，我刚刚靠婆，我嘛可以到帮忙啊，做家事啊，对吧？哎呀，搞勾引啊，他不走啊，那时候怎么办？万一真的太太不就是会不习惯的时候，那就变成说我们跟太太去住饭店，因为。老人家就跟他讲，那可怜了，妈妈一百多岁，对，就他对啊，我全家人一起，就是我说万一啦，万一真的是，因为有时候万一真的习惯不一样，要吵起来的时候哦，那我们就要有个心理准备，就是那个，因为像有时候我们就会跟说啊，妈妈你去坐，你不要你脚不舒服，你是不是要坐计程车？一等真那么简单，他就不会要坐计程车，他口惊嘛，口一折去公车，就不可能去坐计程车。那我说如果这样的话，请教黄医师，如果说婆婆要进来住一个月就好了。一开始我是同意的，虽然大家都不相信，好，但是我觉得一开始我是同意的，但是因为我是想说，那个也是一个月很快啊，我每次。就是才刚缴完信用卡费，一个月以后又到又要缴信用卡，度日如年，大概有30年了。对，所以我的意思说就是感觉，就是我一开始我会同意，是因为我觉得一个月很短啊，我们不是常常在缴这个缴费用都是一个月吗？一个月好像一下子就到了。但是如果这个婆婆的相处会让媳妇感觉到度日如年的时候，就是你就会觉得，哎，够丢起来，我需要答应的这么爽快吗？对啊，那我觉得是这样的，就是。你真的请神容易送神难，你完全你有可能100%掌握到婆婆的意志吗？如果我是那个婆婆，我会一开始想要答应，是因为如果我是婆婆，我确实是那一种，就是一个月给我方便啊，借我自己住一下，然后我就会很开心的回去我自己装潢整修的新的这个地方了嘛。对，但是有没有哪一些婆婆是根本不是比较不是这一类的人？那你就会担心。然后我后来就是我一直有个印象在脑海里，就是刚刚苦林大哥讲的，就是那种月租房。其实我觉得也可以考虑给婆婆不一样的体验。哦，像我就去上网看，你看，如果你在帝国饭店住5天的话，是这样。日本的帝国饭店15万日币，但是30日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竟然很便宜，37万。你说15万其实都是就这个本来是5天的价格哦，现在因为疫情，你要去住30天，
帝国饭店这样高级的饭店，那一天才12000日币呢，哈，37万，没有37万，就30天哦，一个月啊，一万，对对对，一万多，所以一天才12000啊。所以你看帝国饭店包吃包晚餐，你现在的汇率其实只有3000块，还有人整理房间，还有给你洗衣服，嗯，那如果是这样，我会把我婆婆送去这里啊。哦啊，妈妈，我给你选日本上好的饭店给你住，对，你过去洗头，过去泡温泉，像加工我不好，是啊，我就又好哎，对啊，这个钱一定要花。那你可以让婆婆进来住一个月吗？我小时候会觉得没关系，我长大之后要告诉所有的媳妇，距离的美感要让它永远在那里，因为你只要拉近一次之后就退不回来。就是过年过节的时候，我们会回去抢着要洗碗，好像好媳妇的样子。可是如果那个婆婆住到你家里之后，她就会发现，其实你会叫老公洗碗，你老公会帮忙倒垃圾，你老公会帮忙折衣服。你要知道，有的婆婆这些东西都是死刑。就是说，好像你好你某阿了对，原来你在家里，你老婆都叫你做这些事情，啊，你上班加辛苦，啊，你某拢无替你做。对。那一个。筆錄那一个月就是收集罪证，然后就算他搬走，他就会说：“你某拢叫你做贼，拢叫你安尼家里做这么多事情。”哎，我唔知啊，你今晚摸楼了哦？对，就是摸楼这个字，所以你只要让他进来看，就以后就永远无法洗刷这个罪名了。哇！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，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，或者扫描 QR code， 也可以按下订阅钮，开启小铃铛。请大家继续分享。